再来，咱来看，伫荷兰有一间真有历史的海拔照护研究中心，成立到当时已经超过50年啊。伫遮拢会照顾因为渔业活动或者是环境污染来破病的海拔，协助因返去大自然。因那遮会当讲是欧洲上界大间海拔的病院。伫2019年，因设立网络顶直播的频道，播送遮海拔的影片，嘛因为安尼捐款开始之外。嘛，希望利用这些捐款，会当保护甲帮助这些动物。这么伫荷兰时间是半暝，比伦彼得海拔照护研究中心的直播画面规暗暗，边边有几只海拔都会休困，画面无讲真精彩，不过看下骹线上人数也有上千人，就知影这个海拔直播频道也个不加受欢迎。彼得比伦海拔照护研究中心1972年成立。主要是伫咧照顾遭受到渔业活动加环境污染而破病的海拔，或者是互父母放杀的海拔囝。伫超过半世纪以来，因协助过几落千只海拔健康的返去大自然，是欧洲上大的海拔病院。中心提供海拔相关的科学知识，也开放予人参观加分享。2019年1月，照护研究中心成立直播频道，转播海拔伫即时的画面。本来看的人无几个，不过今年7月有一位日本网友伫 X 平台分享，看一寡海拔自由自在游水，直直浮伫咧水杯内面，看起来敢是地杯内面的地条会带来好运，互人看了心情加真好。尾频道就加几落千位网友来看，老话的所在差不多拢是日文，一直到这么也是真侪人伫咧看，有当时伫线上看的人甚至超过上万，也有真侪人捐款。照护研究中心就另外开一个世界高月这个频道，佮增加日文的说明，和日本网友较方便看。照护研究中心也翕影片，定期互大家知影每一只海拔的情形，也介绍海拔的故事。来中心的海拔，每一只拢有家己的名，像这只叫做史莱杰的海拔，就是年初互人发现，互老母放杀倒伫咧河边，身体真虚，一蕊目睭因为感染规拢噗噗。该带带照顾3个月嘅，佮该动手术，怎么身体真健康，活跳跳，放得去大海进前，也个一直算佚佗物啊，照护人员真唔甘。Seals can be released with only one eye. They can adapt very well to decreased vision, as they can compensate with the other functional eye, and also with the whiskers that they have that are very sensitive and detect very slight movements and vibrations, and allowing them to forage without any problem. 为了要应付海拔照护加研究的需求，中心伫咧2025年将会自彼得比伦迁徙到格罗宁根的社会中心据点瓦登海，以后会当收容更加侪需要帮助的海拔。公司新闻张淑芬编辑。